小贝出场，无人能挡。上帝小课堂开始啦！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？立刻评论告诉我。小贝光荣榜发布啦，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？哇哦！休息了一个周末，我们怪物学院的同学们又要来进行合成超级武器打僵尸了。我们的小菜鸟出门来到了我们的武器合成室。哇，他发现今天的合成难度还挺高的嘛，居然要合成一把铁斧子。哇，这个合成台上展示的武器们都好帅呀！我们小菜鸟非常的兴奋啊，赶紧来到野外开始开采物资。今天呢，小菜鸟一定要好好努力啊，因为要合成非常多的铁锭。今天因为要合成这个大斧子，大斧头上面的金属部分很足啊，所以今天的任务对小菜鸟来说还是难度比较高的。不过我们小菜鸟啊，现在也是比较厉害了，能够很娴熟的利用这些工具。他先做了个这个木镐，然后啊又很快的合成一个石镐，接下来便开始开采这些铁矿石啦。哇，很快我们的小菜鸟就把这些个矿石全部都合成成功了，来到了我们的合成台。哇塞，小菜鸟一共合成了6块铁锭。要合成今天的这个战斗服。哇，这个现在这个图谱都比较难摆呢，比以往的都要复杂一些。漂亮，我们的小菜鸟这把附魔的大铁斧已经合成成功了，让我们看一看这个斧头的战斗效果如何吧。小菜鸟来到了这个他的挑战房间。哇，今天挑战房间直接有这么多僵尸吗？哇，我们的小菜鸟被打懵了，快！哇，为了鼓励小菜鸟一下，给他打个65分吧。接下来是我们的高手登场了，我们的高手像往常一样，在家里上了个厕所，然后出门啦，来到了我们的武器合成室，看了一下今天的这个任务内容。哇哦，高手需要采集3种的金属啊，然后合成一个好像是青铜一般的这个大斧子。哇，这个斧头上面的花纹好像非常的酷炫啊！我们的高手也赶紧来到了野外，这个以很快的速度开始采集这些物资。好，现在要去我们的矿区啦。一切的武器都需要这些个金属作为合成的材料。我们的小高手啊，先合成一个小木棒，然后合成第一个这个木镐。有了木镐之后，才能去开采这些个石头，还有一些矿石。我想这些小技巧，小伙伴们应该都已经很娴熟了吧？毕竟都算是我的世界里面很基础的一些操作啊。接下来我们的高手开始开采这些铁矿石啦。不过今天高手的任务还是比较复杂的，要铁矿石、金矿石，然后还要钻石。钻石之外好像还需要那个鬼火。哇，高手的这个果然是啊，能力越大责任越大。哇，我们的高手的一把这个镐子都被踩坏了，已经开始使用第2把了。最后来到了这个金矿附近啊，哇，这边的金矿这个金闪闪，看着真是爽啊。好，我们的高手来到了最后的合成台，开始他的这个最后的神兵利器的合成啦。把这些所有的东西全部按照图谱上的要求摆放好。我们的高手的神器即将出场。哇塞，高手的这一把黄金战斧真的好酷啊！哇，好大的一把这个大斧头，还有2片非常大的这个斧头的刀刃。哇，高手面对的这个 BOSS 也好像很恐怖啊，都是一群10级的这个死神怪兽，他们的英文名是 Ghost， 寓意就是鬼魂。哇，这些个鬼魂每一个都拿着一个这个死神的镰刀，战斗力应该非常的强啊。我们的高手这个血被打的掉的还挺快，不过我相信高手应该可以打败他们。还是最后一个了，我们的高手真的是实力太强了，我要给他打85分。最后是我们的上帝时刻，哈哈，我们的上帝从天空中直接来到了我们的怪物学院武器合成室。他看了看今天的这个合成表，呵呵一笑 ，so easy， 不就是一个这个闪耀着光芒的战斧吗？看我上帝开启作弊模式，轻松的合成。哼哼，上帝果然还是像往常一样啊，这个直接开启作弊模式，非常的猥琐啊。不过我们注意到，上帝的武器跟别人的武器有点不一样啊，它这是一把这个单刃斧啊，就是只有1片的单刃，而且整个斧头的颜色是深蓝色和那种浅蓝色交杂着，看着就仿佛闪耀着一种很特殊的力量啊。哇，上帝来到他的这个专属的房间，他挑战的是一个等级都未知的无脸男。哇，这个无脸男拿着一把大长刀啊，在威胁着上帝的老婆和孩子。你真的是胆子太大了，上帝的家人你都敢动，看我们上帝用他的这个愤怒之火燃烧你，你这个无脸男。哇，很快这个无脸男已经被我们上帝打得没血了，哈哈，我们上帝真的实力太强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今天菜鸟、高手和上帝3个人的表现都怎么样呢？他们的武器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。本期视频就到这了，喜欢我们视频的小伙伴记得给我们点赞并订阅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